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Sky 的大金老师嘟嘟。这期视频呢，还是继续我们施洛德大提琴练习曲这个系列。这一期视频呢是第74首练习曲的第二期视频。这一期视频呢，我主要这个会集中讲解的是第二页。那想要看第一页的讲解的同学呢，请到上一期视频来进行一个观看。这第二页到底有什么值得我们需要注意的地方呢？那有一个我认为非常重要的节奏型，大家需要注意，当我们拉第二页一开始的时候就会出现了。它的节奏型呢是，很多同学呢，这个拉的过程当中呢，有可能会把它变成一个三连音，当然它本身是三连音，可是我们一开始的时候有一个独立出来的音，它没有连起来，就是这个 E。但是很多同学呢会把它拉成一个独立出来的这个节奏，所以听起来呢就会变成 G 呢变成了这个三连音的第一个音了。那这样子呢是错误的，听起来会就是把这个整个节奏型都打乱了。所以我建议大家就是还是心中要默念一二三一二三一二三，不要被他的这个功法所迷惑，导致你这个失去了对这个三连音的一种掌控。如果是错误的呢，听起来会是这样。这就是错误的了，这听起来完全都不对了，就会多出来一拍，也不是一拍，多出来大概三分之一拍，在你拉完第一个小节的时候，导致第二小节会接不上，后面整体的节奏就会乱掉。如果是正确的，听起来会是，对，如果是正确的，听起来就会比较流畅，然后会顺利的接到第二小节，然后再后面接到第三小节，就不会再有任何的问题了。这个呢，就是我认为大家非常非常需要注意的，当我们拉这个第74首的时候，是一个非常需要注意的节奏型。那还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呢？我们会发现，当我们拉到第三行的时候，有一个横跨大概要四个小节的这个 crescendo。那这里呢，大家要非常注意，就是不要一下子就把这个渐强一下子就拉满，然后后面就全部都是强了。那这样子演绎呢是有一定错误的，所以我们一开始的时候看到这个渐强的时候，先是弱，然后再渐强，也就是说呢，这个渐强的第三行的第一个小节呢，我们先是一个渐弱啊，这其实是一个小技巧，我愿意分享给大家的一个小技巧，就是你看到渐强的时候呢，其实你要先渐弱，然后再渐强，不是说你看到渐强你马上就要渐强。这样子会导致这个后面的这个渐强不够强，或者说是你强太多，一直都是这个强，导致没有这个变化性。那这样听起来会比较枯燥，比较无聊一点。所以相反的呢，当我们看到这个 diminuendo 这个渐弱的时候呢，其实我们要先渐强，也就是说我们看到渐弱，其实我们要先渐强，然后再渐弱。这是关于这个情感标志这方面的一个小技巧。